除了关心妇女参政之外呢，今天在台北市东区的街头也有一场活动，要来关心在黑牢里头的女性政治犯。有五位缅甸女性呢，因为参与了民主运动，批评缅甸政府，被判刑了65年。国际特赦组织呢，在全球今天发起了串联声援活动，台湾也加入了声援行列。长期受到软禁的诺贝尔和平奖得主翁山苏姬是缅甸追求自由民主的象征。除了她以外，还有很多不为人知的女性良心犯也被关在黑牢，包括在缅甸从事妇女运动的尼拉廷、长期从事社会运动的马马乌、从事儿童福利工作的仙达敏，还有社运工作者德德昂，以及学运世代领导人星星爱伊。他们都因为从事民主运动批评缅甸政府，分别被判刑65年。因为争取民主哈，还有关注这个社会正义，他们不仅是被判了等于是无期徒刑的重刑哈，而且他们被迫跟他们的亲人骨肉分开。为了声援这五位缅甸女性人权斗士，全球人权团体在38妇女节前夕大串联，台湾的声援民众也印上唇印，签上名，要把这些明信片寄给缅甸军政府，向他们施压。很多人觉得这是国外的事情，跟我们没有什么关联。可是，就像台湾可能以后也是需要很多人为我们声援一些国际上的议题，所以这应该是互相要去支持的一个部分。缅甸伙伴组织召集人青欧马也特地到台湾表达感谢。We would like the people in Taiwan to support our democracy movement by raising your voice to the government of Taiwan。 主办单位特地选在台北东区这个女性购物天堂，希望38妇女节女人关心女人，因为在这个世界的角落还有无辜的女性被困在黑牢。记者徐恩智、张国良台北报道。